对，你要靠靠这样，哇，对，对。哎，不对啊，是一开始就唱歌，对不对？是吗？当时，好，等一下，好，哇。记得多年前跟你手牵手，你都害羞的不敢抬头，只会傻傻的看着天上的星星，你就是那么的纯净。直到收到上榜的通知单，我的心里就变得很乱，不只为你而高兴，还为自己忧愁，自由地放你走。不明白，不明白，为什么我不能放我已不在。